上集小雨独自一个人，凭着高超的技术，把小屋里的地板砖全部都镶嵌好了。今天小雨要使用木工技能给小木屋制造木墙与木质的门窗。这项工程小雨耗时6天，制好后效果真是太好看了。很多网友都私信给小雨，可不可以给他也建造一间这样的木屋？所以看官大大们一定要看到最后，伸出您的发财小手，点点赞，点点关注。接着就让我们一起欣赏小雨的木工技能展示吧。首先，小雨把木屋四周的尺寸都量了一下，然后用锯子把木板跟木条锯成相对应的长度，用电刨把木板表面刨光滑，最后把锯好的木板镶嵌到墙面上。
木板镶好后，就用小木条钉在木板与梁柱上，使木板固定住，与整个木屋框架连成一个整体。5天时间过去了，木墙已经全部都镶嵌完成。接着就是制作木质大门与窗户。小雨依然是对整个门框都用尺子测量了一下尺寸，然后将木板锯成相对应长度大小，把木条沿四周用铁钉固定。制作窗户也是如法炮制。耗时6天，终于整间木屋的木墙与门窗都已经全部制作完成了。大家觉得好看吗？感谢大家的欣赏，咱们下期再见。